XCA 8海外新车原创。昨天，奥迪汽车官方发布了一组新款奥迪 TTS 车型官图。日前，奥迪又发布了一组新款奥迪 Coupe T Roadster 官图。新车针对外观细节有所调整，更加运动。新款奥迪 TT 官图曝光，外观细节变动，更加运动。动力依然搭载 2.0T 发动机。外观方面，新车整体造型基本和现款车型是一致的，仅对细节有所改动。可以看到，新款奥迪 Coupe 车型的进气格栅由横条幅变为了点阵式设计，而 T Roadster 车型则采用了更为动感的蜂窝状格栅。此外，新车前脸的进气口尺寸进行了加大，并加入了镀铬饰条。内饰方面，新车整体设计同样与现款车型基本一致，黑色的主色调进一步突出了运动感。动力方面，新车依然搭载 2.0T 发动机，最大输出功率为210千瓦，286PS， 峰值扭矩380牛米。传动系统匹配六速手动和七速双离合变速箱，同时标配 Quattro 全时四驱系统。编辑点评：从官图来看，新款奥迪 TT 车型主要在外观细节上有所调整，整体表现更加运动，而内饰动力方面并没有带给我们很多惊喜，对其整体竞争力提升并不大。